在我们当中啊，能歌善舞有绝活的还真是不少。今天我们的主持人当中就有一位非常喜欢唱歌的同学，他将为我们带来两首唱歌曲，掌声有请杨成。非常不好意思，老让大家看到我。我来德国三个月，第一次在德国的舞台上唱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
谢谢，谢谢。